有关奶粉价格，请财政部持续掌握业者进口成本价量的情势，并且请卫福部、经济部等相关部会持续预请奶粉业者配合稳定物价，采取对消费者有利的优惠措施，符合民众的期待。为了保障消费者权益，并兼顾国内奶粉价格合理反映成本，我们请卫福部、经济部、财政部等相关部会在今年的三月底之前呢，协调奶粉业者优先导入使用电子发票，让资讯更为透明。有关入境旅客携带自用药品的限量调整，请卫福部跟财政部在兼顾市场秩序跟民众便利性的原则之下，紧促研修放宽限量。为了消弭外界对于超量携带自用药品导致移送或判刑的疑虑，我们也请卫福部除了完成有关的修订规定之外，也加强对外的沟通跟说明。